不用，我已经开始了。大家中午好，现在有没有人在看到我们的直播？然后今天我请到了在澳大利亚，应该是现在州一级的卫生厅做公务员的 Alex 唐，我们呢一起来聊一聊允许外商独资医院在中国开设的这个事情，以及中国现在准备去推行的三名医改这套政策。咱们也看一看这个事情，咱们比较一下澳洲这边的情况和咱们国内的情况。对，然后呢，我们现在也请 Alex 给我们稍微的介绍一下他自己。嗨，大家好，哎，我是老范的老朋友了，应该是，澳洲的悉尼华润 Alex。那我呢，就是现在是在悉尼 New South Wales，New South Wales 嘛，New South Wales 这个州一级卫生厅，它的总部工作。然后呢，一直也都是从事财务工作，所以我可能跟老范谈这个话题的过程中呢，着力点有很大一部分要搁在跟财务相关的这方面，是，我希望借老范的平台吧，这次帮着把这个澳洲这边的这个医疗，它这个制度体系，它的设计聊得跟大家聊得透一点。是，因为其实从医疗的角度上说，我们不再去研究说中医好、西医好，或者哪个技术更好。其实核心底层还是说，我们怎么用有限的资源，用有限的钱，让更多的人可以享受到相对更好一些的医疗服务，对吧？这个其实才是医疗的一个这就是本质。器物层面和制度层面嘛，对不对？对，你器物实际上这个器物层面，我觉得在中国目前的水平来说，基本上跟世界最先进水平没有什么太大的差距，甚至是有很多应有该是领先的。这么高吗？他们很多人认为，现在中国，比如说你在治病的这个最新的医疗技术、最新的药物，获取最新药物、获取最新的这个科研成果这方面，跟美国之间的这个差距吧，应该不在一个月以内。但是像澳洲这种国家，可能跟美国还要差个半年，才能把这新东西都彻底引进过来或者什么的。是用我这个是我个人的经验，没想到的。我觉得可能还不止半年，因为它这边有也都是不同的制度设计嘛。你要引入一个新的东是，西，然后你要在澳洲这边，他不承认那个，虽然他有些东西可能跟美国的那个医药的这种管理局的这标准可能是通用的，但是他这边还是有自己的这个医药管理的这套体系，他要把这个东西如果引进过来，要重新验证它的一些那个可靠性，实际上可能也还要慢。OK，我了解，毕竟就是 FTA 那边批完了以后，你们还要再重新审批一次。对，因为我们这儿好像还有叫联邦还有叫 GPA 的一个，还是 嗯 GTA 的那么一个组织，专门负责做这个事情，就相当于了解。落地嘛，本地化嘛。嗯，嗯，好，所以那我先跟大家这方面中国没对，问题。是我先跟大家介绍一下这次这个允许外商独资医院的这个整个政策的变化。就是原来中国其实是有外商独资医院的，但是原来呢，只在北京、上海、天津、广州、深圳这些城市允许。然后这一次呢是多加了一些啊，并不是说全国都可以铺开，这次多加的是南京、苏州、福州和海南岛全境啊，这实际上是现在变成4、5、6、7、8，一共是9个地方允许。但是呢，这一次放开的外商独资医院呢，有2件事情是不允许的。第一个是不允许开中医院，第二个呢是不允许收购公立医院啊，这2件事是不允许的。包括这一次，我们也把中国制造业对外商的限制里边最后2个行业取消了。其中一个行业呢是出版物印刷，原来这个事儿是不允许外商做的，现在这个事儿也可以允许了。另外一个，我估计很多人想不到，说最后一个中国制造业不允许外商进入的行业是什么呢？是中药引剂的各种什么蒸烤啊，什么煮啊，就制这块原来是不允许外商参与的，现在也允许了。对对对，炮制中药就中药原材料的这个制造，现在也允许外商独自进来做了。这个那么如果引现在进外商的话，我估计也只能是港澳台，这个西方肯定是不会做这一套的。日韩应该也会来玩这个东西。我觉得日本可能不屑于在中国搞这，是日本也只是欣赏那个汉方药嘛，他只是是是，就承认了几个但汉方药。是它对于原料其实是有需求的，因对，为很多的汉方药，其实包括很多西药都是使用这种中草药作为原料去使用。
提纯呐等但等，他们这是方面是比较强。是，现在呢，国内也有很多的声音啊。第一个声音呢是高端医疗可能离普通民众而去，好医生呢可能就都跑去外商医院去外商独资医院去了。这件事情呢，反正从我的感觉上说，高端医疗本来跟普通民众就没啥关系，那都是老干部用的，对吧？那普通民众想去享受高端医疗这个事儿很难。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最近这些年呢，咱们国内在搞这个叫医药集采，就是我们把这个医药都统一的采购过来。对，但是这个事情呢，使得大量的进口原研药就没了，因为它进口采购就采用这这个。次开放可能就是这个原因。因为对，它实际上老百姓他形式除了一部分就是收入比较低嘛，或者说是就是情况有限制的，他们必须只能依赖医保。很多咱们这些中产，实际上他可以有余钱去使用更好的原研药。但是现在你如果所有公立医院都采用集采，把这原研药都弄没了，我有钱我也花不出去，我想用外国的好的东西用不了。所以我觉得这次大概率的是收割中产，其实就是还是给中产，或者说应该给中产以上有余钱的，但是没有权利、没有特权的这些人，有一个使用外国比较高端的医药的这个不在原研药、不在这个采购体系之内的这部分人，这部分药品和医疗器械的一个机会，这也是个好事儿。对，因为你要知道，在中国其实每一年新生产的药物或者新生产、新研发的药品是全世界最多的，比美国什么都多。因为我知道很简单，就是是，我们因为会把这个在国内也是在医药系统嘛，然后对，我是确实知道，咱们药是每年很多新药，但实际上你仔细去看，它有很多药是把原来的老药改成一个名字，然后把配方稍微改了改，甚至是稀释了以后重新弄一个新名字，而且你把原来老药的名字就取消了嘛。原来那个老药实际上浓度啊，还有就各方面可能效果都挺好的，但是换成新名字稀释了或者改配方以后，实际上效果反而倒不好了，但是卖的价格可能是原来老药的是几倍、几十倍。就是为了涨价。这个就是纯粹就属于瞎玩了，这个真的是坑人了，那就属于坑人了。对。对，那么现在呢，大家也在期盼说，在三明医改，就是实际上在福建省三明市当时尝试的医改的很多的政策呢，可能会就此进行推开，对吧？这就是我们这一次，开放外商独资医院进入中国国内的一些声音。那么首先呢，我们想请 Alex 介绍一下澳大利亚医院的一个情况，有没有这种？对于你们来说，有没有什么外资医院的这种限制，或者说你们的医院公立私立是不是应该对这个事儿有什么影响？行，那我就是具体说一下这事儿。首先呢，这个澳洲这边它没有明确的这个资本，就是用资本来区分这些医院，我觉得基本上没有。它是通过各种就是对你的专业水准、各种质量等等这方面，还有其他的等于一些规章制度来限制你的。所以只要你是符合了这些这个职业专业的这些标准，符合了这些规章制度，符合了产业政策等等等等，然后你按照法律法规去申请了所有的全套手续，无论你是外资啊还是什么资，还是合资还是等于是内资，都是我觉得那个没有所谓的。但是呢，因为它执行的是标准嘛，它按照标准来卡人，所以澳洲这边标准应该我觉得还是蛮高的，而且整个因为这个医药是关系到人的健康和生命的，在这边人的健康生命是至上的，它的这个就是怎么说呢，这个优先级非常非常高，限制就肯定是比较多的。所以在我职业就是工作的这段时间，我是没有发现有什么专门就是纯粹的所谓外资的这个医疗机构，也可能有，但是很少，或者是不在新州，可能在其他州有可能有。但是绝对不会是澳洲，不是因为你这资本的分类来区分来限制。OK，这是其中一点。然后呢，就着老范上面的话题嘛，我就说今天我最大一块就是想跟大家具体把这个澳洲的整体的医疗系统，包括背后的制度设计啊什么，跟大家去聊一聊。然后呢，总体上呢，其实现在我觉得分3个层次。
去聊。嗯这个第一个层次呢，就是所谓的器物的层次，刚才跟老范说的器物的层次，就是说或者说国内现在流行的叫平台，包括你嗯的医院呐、医疗机构啊等等等等，这个是要这个平台层次。然后呢，这个平台层次之上呢，我就聊一聊这个在里面服务的这个服务水平、服务层次。这个呢，主要聊里面嗯服务的人都有些什么人在这个医疗机构里服务，他们是怎么去服务的。嗯然后呢，最后呢，我觉得我比较看重的，那就是钱的层次，就是嗯这套供应这套系统的都是这个钱是从哪儿来的，然后这个钱是嗯应该怎么去分配，他当初怎么去设计这个制度，然后嗯，去花这笔钱，因为大家也知道，是澳洲也是算是社会主义国家，等于是啊，好多人就是你们就是对。我们就是这感觉自己就是社会主义国家，然后呢，就是很多人说一些吸引新移民嘛，咱这最大的一个这个是噱头就是澳洲这个医疗免费等等等等，有各种福利，但是具体怎么个免费，或者这个是不是真的免费？嗯这是当初这制度设计怎么设计的？我要今天跟大家仔细聊一下。所以呢，上来呢，嗯嗯先从第一个层面，第一个层次跟大家聊就是技术层次。像这个澳洲的医院呢，这个包括各种医疗机构呢，它基本上来说就是从大类分，就是公立和私立。嗯公立的医院和公立的其他的包括的一些医疗机构，然后呢，还有就是另外私立医院这两方面呢，根据我最近查的一些资料，就是差不多公立是负担了澳洲70%左右的这种医疗需求，然后呢，私立呢是 cover 其中的这个30这个层面。然后呢，私立嗯里面呢，基本上又分有这个纯粹的，就是私立资本运作的这种，还有另外就是一种呢，就是教会医院。嗯然后呢，教会医院呢，它其实也是，我觉得应该很难界定，就是有点难以界定。它虽然是就是在资本这个层面，资本层面上它是个私营的，但是呢，在运嗯营过程之中，包括它的这个理念什么的，它跟公立的是很像。所以呢，它就是我接触到的，就是有些这个教会医院、教会系统医院，它的这个整个管理层管理的方式方法，全都是按嗯照公立来走，甚至是有些东西是跟公立医院、公立医疗系统是互通的。然后甚至是接受公立医疗系统的直接管理都有可能，啊。所以存在这种董事长啊，这个事情呢，我其实一直有点儿困扰。这个公立私立之间的这个就是划分的界限和标准有没有一个特别明确的？因为公其实立医院是不是它后边也是有股东的？它是不是盈利，或者说是没有。不是有利润会分配？这个就是一定，你要是这一看老范就是做投资出身，然后他那个公立背后的资本呢，只要是公立的，那基本上是100%由政府主导来这个提供各种资金的。但是嗯呢，这个它的资金就不是说100%吧，就是绝大多数的比例，这个钱是从政府这边来的。但是同时，OK，呢，这个作为公立医院，它在自己底下有一些有收入的业务。比如说跟那个大的海外的医疗机构，还有这个药品公司、医药公司进行合作，嗯到我们这边去试药啊，到我们这边做实验啊，我们给他提供各种技术支持啊，这个他嗯有大笔的这样的收入。然后呢，还有就是跟社区，然后呢就是进行合作。我们还接受就是私人的捐赠，他们很多这个，嗯特别是有历史的这种公立医院，像我以前工作那个地方，就是在威斯敏，悉尼的一个区，这个公立医院在那边建立已经四十年了嘛，跟我同岁。然后呢，在这周围培养了这个社区里头培养了一帮子就是特别热心支持这个医院的一些老头老太太们，的话就可以这么嗯说，他们很多人就是去世了以后，他的遗产或者就是他的部分的遗产，他会要求就捐给公立医院，甚至他指定要，OK，捐给公立医院的某一个项目。就是说，他也哦，除了这个绝大多数的这个资金是来源于政府之外，他也有各种各样其他的收入，基本是这个样子。然后是纯但是公立医私立医院，院都就是是非盈利组织是吗？对，他没有 KPI，所以他肯定就是那个就没有这种经济指标这种 KPI，他的 KPI 是其他的 嗯 KPI，所以呢，嗯他就算是一个非盈利的，他是不能叫非盈利组织，他就是个政府机构。它基本上来说，政府机构里面的所有的医生、护士、工作人员都是走的政府雇员的这个编制，它是正式编哦，制。这样。对，OK，那公立医当然这院跟私里头也有管理层。立医院之间，他们比如说走保险是怎么走保险呢，这就是我要谈的最后一个层次，就是资金？OK，的这个层次。没问题。我就搁到后面谈。然后呢，这然个就是后后边基本的结构就是这样，就是有公立有私立，，OK，私立呢有这个教会和这个普通私立。
然后呢，还有哦，若干的，就是普通人，就是一般的这全科医生自己设立的这种小的诊所，那种是一般是都是纯私立的。但是呢，他要这些人的这些诊所，包括这些都是一个可以跟公立医院之间有各种合作的关系，嗯是包括分诊，特别是啊比如说公立医院忙不过来，甚至是直接会主动的把活儿介绍给这些私立的医疗机构去做。像这个包括有些手术啊什么的，我以前跟老范做节目的时候，应该也提过，就是在 COVID 的期间，然后呢，公立医嗯院呢是把大量的病房腾出来，为了嗯接收这个COVID 的感染者，但是同时你还有其他的疾病需要做手术啊，需要住院的时候呢，他就是公立医院就会花大量的这政府预算去发给这些私立的医院，然后呢就是在，OK 他那边买病床，买医啊，生的服务的小时，这样呢就把其嗯他的病呢就转移到私立医院去。他等于说他们之间实际上，是有各种各样的业务的联系和这种很好的一个合作的机制，没有这，OK，个说自我设限，各个医疗机构嗯之间这边很好的一点就是他们互通有无是经常的，自我设嗯限就是说，哎呀，我把病人转介到你那边去，我这边没有挣到钱，我心里不痛快，不存在这种情况，这是我觉得比，OK 较好的地方，然后呢，OK，哎，那我这就是我问你一幸存了，个问题啊，嗯，这个像澳洲有没有像飞刀这样的现象？什么叫飞刀？就是飞刀就是说我就是比如说我这个医在一个生次数公司一个医院去那个什么，我是跑到另外一个医院做手术去了。这就是我说的第二个层次，就是在这些医疗里面服务的这些人，提供服务的这个人，层面，就是说呢，嗯这个澳洲的所有的这些医院，无论你公立私立，它就是个平台，你就可以把它就是个平台，理解成拼多多和这个阿里巴巴的那个平嗯台。然后呢，在嗯平台上进行卖货的呢，实际上就是这些有资格的、通过资格认证的医生和护士，注册的护士、嗯注册的 midwife，一般的嗯护士和 midwife 在这边并称吧，就是助产士。然后呢，这嗯个每一个护士和医生，实际上在这边他就是平台上的一个供应商，他是自由的。所以基本上来说，嗯这边一旦你就过了实习期，有了自己就是怎么说那种，就是拿到了这种医师资格、注册护士资格以后，你是可以自由的在这个公立、私立和各种私营的这种医疗平台之间左右横跳是非常自由的。我这边遇到经常很多医生就是在公立医院他工作个2天3天，然后再去别的私立医院再去工作2天3天，然后呢可能他还要再去自己办的一个私人诊所，或者他加盟的一个私人诊所里头再去做1天的诊，嗯他是可以左右横跳，非常司法。这边的这个，OK，平台不会把一个医生或者一个护士、一个注册护士、注册的这种就是助产士锁定在自己这个平台上，不让你去别的平台发展。这边没有，嗯你是自嗯，由的，所以它这边了解，的人员的这个就是非常的流动，非常的司法，至少在专业人士这块这边流动的非常的司法。然后呢，嗯嗯嗯这就是要求就是说呢，问题它也是有，它就是要求你必须有一个特别全行业对这种专业服务人员的这个非常统一的一个比较高的一个标准。有专门的考试认证机构能认证嗯认证你的水平，这样你全社会你所有的这种同类的同等级的人，你的水平都差不多一致，能够形成一个云质的一个这个提供服务的这种怎么说呢？一个云质的一个能力吧。这样的话，你才能够左右在不同的这种医疗平台上，不同的平台去横跳，然后呢，也减低了这些平台去考验你这个医师资格或者你的护士资格的这种成本。就是这样，因为嗯嗯澳洲它是人力是非常昂贵的嘛，它这非常缺这些医生护士的资源，所以它必嗯须要允许这个医疗资源，就是这些服务人员服务的这些资源，在不同的平台去转移去服务。如果要是像国内那样，比如说一个医生，绝大多数你在我这边拿了个编制，你就必须锁就是基本上工作时间8个小时，一周5天，你要锁死在我这边，其他的时间你可以嗯愿意飞你去飞去，但是你要锁在我这边。在澳洲这边倒是没有，这个对他们非常的友好。但是呢，其中也发生了就是非常的，就是非常搞笑的事情。其中有一个嗯这个案例，曾经闹得整个澳洲闹得沸沸扬扬，让我们乐的也是笑掉大牙的一个事情，就是从印度来的一个，所谓的一个新移民，然后呢，他呢就是实际上他不是医生，
但是呢，据说是特别喜欢看医疗的电视剧，然后学了里头很多专业的术语，然后在印度那边伪造了在印度学医的医学院毕业的经历，然后到了澳洲这边，然后参加这边的资格考试，哎，竟然过了，然后忘了是参加没参加资格考试，就是好像他没参加这个正式的那种严格的资格考试，他主要是因为英联邦国家他这个老多的医疗资格他是可以互相认证的。他是呢，等于是拿了印度那边的这个假的这个资格证书，到了这边很容易通过认证，然后就拿到了这边行医的资格，然后在这个医院里混了十几年都没有被发现。啊，一个不是好吧，医生的人，然后在这边混了十几年，拿了十几年医生的高薪，然后才被发现。了解了解，这个就是那他这个特别像那个挺神奇迪卡普里奥演的那个电视剧，就是你来抓我了，里头他就是也是假冒一个医生啊，的，对看电视剧，然后去模仿医生说话那些话术啊什么的，实际上他自己晕血。，OK OK，这个所以也是很这就是神奇，哎，很有意思，那么就是下面就是说这个保险，比如说你们应该也是有社保、有商业保险，那么它们对，之间的覆盖范围是什么样的呢？这就是我要说的第三个，就是钱。嗯这个钱是怎么嗯来的？然后这个钱是怎么配的？然后它为什么嗯这么设计？然后对吧？然后呢，现在这个澳洲整个这个医疗体系支撑这个医疗体系运作的这个钱数，这个钱呢，它主要从两大块。第一大嗯块呢，就是政府为主导的，就是叫做Medicare 这个系统，我们这边叫 Medicare 系统，就是相当于国内的这叫医保。这个是嗯由政府背书，政府来收钱。我们每个人每年要交一个税，叫 Medicare levy，然后也嗯叫 Medicare 费。然后呢，有些人呢，政府呢第二块呢就是你的私人的医保。你私人的医保呢，这块政府呢就是鼓励每一个有能力的人一定要再买一份私人医疗保险。如果你年收入高于一个标准了，好像是5万6万，反正高于一个标准之后，如果你没有自己再额外再买一份私人保险的话，在你收税的时候再额外再要征你一点罚金 ，OK，，Medicare 罚金。来补啊，充这个政府的医疗保险，这等于就是主要的就是这两大块。然后呢，在使用的过程之中呢，这个就是说，你肯定所谓的澳洲的这个最大的一项福利，免费医疗嘛，它这个钱嗯就主要是从政府的这个 Medicare levy 这边过来，就是这个钱由这个政府收的这部分钱来支撑。但是呢，嗯，大家也都知道，你要等很长的时间，效率就比较低。对吧？然后呢，你那个就是说你肯定排不到，你不能自己选医生，你排不到好的医嗯生。经常有可能你一见到的医生就是来实习的这个年轻医生，就是对吧？就是实习医生。这个嗯另外就是肯定是钱，但是好处呢就是免费。基本上来说，你嗯只要是涉及到你需要住院、需要到医院去看、去做的手术啊，或去住的院呢，这基本嗯上就是免费的。嗯然后呢，就相对来说比较公平吧，就是相当于这是社会的，等于社会安全网的一部分，保证这个社会嗯，的这个最基础的一个运行。是，嗯，嗯然后呢，另外呢，就是说，如果你有余力，对吧？你不想等，因为你有些人有疾病，我不能等。另外呢，就是说，这个就是我要选医生，需要选护士，需要选择专业的服务，更专业、更好的这个嗯服务的情况下，那你就要使用你的私人医疗保险。而且呢，这个保险，这个公家的这种医保和私人的医保的这个使用场景呢，也没有那么严格的区分，并不是说你在公立医院你只能使用这个公家的这个医疗保险，有公家的医保，你不能使用私人的。然后在私立医院、私立医疗机构，你只能使用私立的，不能使用公家的，这个倒没有。在嗯这两方面实际上都是主要是在这个公立医院系统呢，你两者其实都是可以使用的。就是而且呢，公立医院呢里面就是接诊的那些职员还会鼓励你去使用你自己的私人医疗保险，会跟你说，只要你愿意用你私人的医疗保险，你可以选择住单身病房，你可以选你的医生，有各种各样的优惠，对吧？否则的话，你就老老实实你得嗯排着。排到你了，你才能够去，而且可能你住不了单间。啊我想当时最典型的就是我老婆生孩子，在当时的公立医院嘛，然后那时候刚来澳洲也没多久，然后就是问我们，你也要不要是用你的私人医疗保险呢？然后如果你要用私人医疗保险，真的就可以给你安排一个单间，然后呢有护工，还有这个你可以选你自己的那个专门就是生产的时候那个医生，还有助产啊士你都可以选。
当时我们就是选的公立的，我们就不干脆来享受享受这个福利嘛，就没选。就嗯使用的还是政府的这个医疗保险，当时是4个人一间嘛，里头其中差不多还有其他的2个妈妈一块儿在那个里头，但是其实条件也嗯。很好，然后吃饭啊，包括什么的都是免费的。OK，那然后我问个问题啊，就是嗯，在这个里头，其实按照你刚才说的，就是我们比如说你们去澳洲就是公费医疗啊，或者叫免费医嗯，疗，但对，是呢，你一旦使用私立的，就是个人的保险的话，个人商业保险，你就可以嗯，挂专家号享受特需医疗，在对，国内叫特需医疗嘛。然后，对，那么在你做这件事情以后，你的这个私人保险的这个保费会涨吗？不会不会。不会。只要是在它的保障的范围之内，那不会给你涨的，没有。这个不是买车辆的那个车辆险，就是对呀，你危险车辆就驾驶了出了事要涨保费撞了以后，然后就会涨。这个它的逻辑是不一样的，这个它也没有。它这个完全基本嗯上来说，它的保费的涨额是按照什么 CPI，还有你的年龄的增长。它，OK，这边是有一个计算的，就是你这个年龄大哦，概率你的这个可能你的医疗需求会增长的比较快，比如说超过60岁嗯以上，你可能各种各样的这种比较花钱的病就来了，然后它就会那嗯。什么，所以基本上来说这个是没有的，那按道就是说理说，你只要买了私人的这种商业医疗保险，你应该都是会很主动的去用才对啊，你不可能说我买了不用啊。也没有，我觉得这边儿当时我们是刚登陆，可能2年还是3年，然后也刚开始买的保险，那时候就想着，哎，我们要享受享受这个澳洲的免费医疗到底是什么样子的，对，呃，没想着当时，哎呀，去，实际上应该是可以，真的是可以，但是基本上就没有，当时没有去用，而且在就是你这个东西呢，使用了，就是说其实对于你来说没有任何在政策上的这种不利的因素，就是你只要用了，没有不利因素，但实际上呢，就是如果你使用的话，有可能你的这个私人医疗保险还不能100%的 cover，就是它嗯，有时候经常会有一个 gap，就是它有一个差值，你还是要付那个差值的。如果你选择用啊私人医疗保险了，出现差值的话，你还是要付的。，OK，啊，就这样的，对，了解了解，所啊，这也以他们很很有意思，多就是说，你如果要是在这边，一是你就是什么不是很有钱，二呢你有嗯足够的时间能等，大嗯，多数人我觉得还是会依赖政府的这个用，保险。所以为什么刚才我说嘛，差对，不多政府这公费医疗这块地方，公立医院它的服务是70%嘛，那个私立嗯只提供30%嘛，这原因可能嗯，也就在这儿。然后呢，哦，对，然后这个钱这方面呢，就是很多人就是认为嘛，就是在澳嗯洲存在一个就是跟社会主义似的啊，免费的医疗。实际上呢，我跟嗯大家今天在这里也可以澄清一下，并不是大家想象的那种，就是完全100%的免费，不是那种免嗯费。因为你很多人就觉得，如果我不使用私人医疗服务，不使用这个私人医疗保险，我只是依赖公立医疗的话，我也应该是就是我不论干什么，我看什么病我都是免费的，不嗯存在这种情况。实际上是也有可能是要收费的。在这边呢，嗯就是哪怕你通常这边儿理解的就是日常你去看那个这边叫 GP 嘛，就是家庭医生，嗯这个通常来说就是很多人认为这个至少应该是免费的。但是呢，我可以今天跟大家说，这个也并不是100%的免费，因为这个有嗯些这个在那个我看最近是微信的那个短视频啊什么的，就有些人就是说嘛，就是辟谣嘛，说你哎呀也经常欺骗我们来说澳洲是医疗免费，但实际上我怎么去看个 GP 啊什么的都不免费呢？还要交了多少钱？实际上呢，嗯具体情况是，并不是所有的这种家庭医生看诊都是免费的。他只有在自己的诊所里边标明他自己叫 batch billing，就是批量账单它属于那个批嗯量账单这个分类里头的，你去看了这个医生，你才是免费的。如果你嗯不是看这种叫 batch billing 的这种，你还是要交费的。而且呢，嗯因为澳洲的整个这个医疗的费用实际上虽然比不上美国吧，但是这个医疗的成本在整个社会上是非常非常高的嘛，整个公立医疗系统也很难负担，所以现在逐渐就开始在收紧这个 batch billing，
比如说以前可能随便一个家庭医生都有可能他就是属于80 billion 这个分类里头的，所以那时候大家就觉得随便我看一个医生都可以免费去看。但是呢，现在就是说因为收紧了这个限制了，收紧这个限制了，就有好多越来越多的这种家庭医生他已经不属于这个80 billion 了，所以极有可能就是未来新来的一些人他不知道这件事情的，然后去看了那些医生，他就是要交钱。得收钱啊。那就是没有办法，你也不要去说就是这个被欺骗了，实际上他因为是有免费的，所以现在这个还是不太了解，对，所以说呢，现在就是这个有资格有这80 billion 资格的医生或者这个私人诊所，是非常非常抢手。然后呢，他们也为了也比较抢手嘛，现在他们就出台了很多新的政策，比如说你是一个新来的新移民，你第一次到我这个有80 billion 的这个医生这边来注册，来看病看诊，你还要交一个叫开户费，好像是得有147澳币吧，反正我这边我上次碰到一个是要交个147，然后你开了这次户以后，然后以后你再去见这个医生去 book 这个医生的时候才是免费的。而且还有就是说，如果你连续2年都没有来这个诊所看这个医生，下次你超过2年了，你再来，你还要再交一次这个开户费。也很有意思。那么这个你要知道，在国内这个医院啊，什么它是分级别的，什么3甲医院啊、3乙医院啊、什么2级医院啊，在澳洲你们的医院啊，包括这些医生，他也是分级别的吗？不，他这点是跟中国有极大的区别，这个我特别希望跟大家仔细讲一下。澳洲这边的医疗系统它叫分诊，它有这个分诊系统，就是说呢，在正式的医院，就是咱们国内理解的那种医院，不论你是公立还有私立，它是没有门诊的，它只有急诊 emergency。这些医院没有门诊，它也不接待，基本上可以说是除了少数的某些诊所，因为医院里头它可能有一些牙科诊所，或有一些其他诊所，它可能接待，有可能只是有可能，但是绝大多数它是没有门诊的，只接待急诊。那你看门诊挂号什么什么怎么办呢？就是他这边是有个分诊的机制，就是说，你有点什么一般人的小病小灾，你必须要先去见家庭医生，你的 GP。这就是为什么我刚才特别强调这个80 billion 的这个事情。就是你一定要去80 billion 这个事情，对你一定要先去见那个 GP，你先要见掉你的家庭医生，这种医生叫全科医生的 general practice 嘛。他呢就是说他好像所有科都可以看，但是他因为他不是专科，就是水平可能一般。他呢先对你的病情、你的这个表述要进行一个判断，然后决定是不是要把你推荐到去专科的医生那边的诊所，或者去专业的医院去里边去看，他要给你写这个推荐信。如果你只有拿到这个推荐信，然后你再去医院里，医院才可能去接待你。你到那边要去先到 booking 都要预约，你没有预约的话，没有人去给你看。所以这边也是以前那个来这边旅游啊或者短期居住的一些那个中国人呢，就是有一些误解啊，就是出了很多事件嘛，就说比如说出了点车祸或者是出了点事故，然后弄得满头是血，自己就跑到医院去想在医院去挂个号，然后呢找了半天没有人接待他，然后觉得这边人怎么这么冷漠，都没人管他，然后呢就是甚至有的人去奔了急诊，但你自己走进去的那个急诊，你的那个优先级在这边是非常低的。急诊里面优先级比较高的是由救护车来那个送过来的，所以他们很多人可能在急诊里头坐10几个小时甚至20几个小时都没有人搭理他，都排不上他，就是这种原因。所以你在这边呢，如果你真的是那么急，你真的是希望就是医生能马上看你，那你就是要打救护车了。但是呢，打救护车那是要有成本的，很贵很贵。我记得有这个成本，你们的医保不高吗？那个好像是有的应该是不包的，我印象中，但是小孩就有些特殊情况，比如说针对一个小孩可能还有一些那个老人，他是救护车可以免。因为我们唯一一次打救护车就是很小的时候，我儿子在那边那个草丛上，就是这个一个大草坪一个公园里头去散步的时候，被一个在那遛狗的人那个狗给抓伤了。你想呢，那个刚到那边刚到澳洲的人嘛，我们不知道澳洲实际上是没有狂犬病的。
小狗抓伤咬伤的都是也就是跟那个一般的擦碰一下就没什么区别。那时候中国刚去的父母就是非常的担忧嘛，然后我老婆就急了，然后就抓住那个事主，联合去打那个就是打了一个 ambulance，把他送到医院去。然后这个我忘了最后这 ambulance 这个费用是那个事主掏的，还是就是因为他是孩子非常小的孩子嘛，这个还是政府就直接给掏了。总之呢，到了医院里头，把情况跟那个接待的医生一说，人家说你这没事儿，你们走吧，就给我们轰回来了。哎，澳洲是没有狂犬病的澳洲、新西兰都没有狂犬病，啊，这它这边个是所有的狗都有，我没想到，等于所有狗对，都打了疫苗了。都打疫苗，而且它真的是历史上它没有狂犬病，所以这边就没有这种概念。你哪怕你打了这救护车想去医院想打一针狂犬疫苗，给人打的没有，医院里不储备这个东西。OK，这个很神奇，因为在德国一旦是被狗咬了的话，你可能这辈子就在德国待着了，因为他们还是有这个狂犬病，因为还潜伏期很长嘛。是，那有可以潜伏十年的嘛那种，反正是，很多人说在德国被狗咬了以后，就直接拿到德国身份了。反正澳洲、新西兰是没有的，在这边 OK，呢就是，你要知道，如果要是它这有严格的分诊机制，不要自己的随便的往医院去看病，你医院没有门是，诊，他也不直接接待你，他就是通过这种方式嗯，呢，非常有力的，就是这个防止了医疗资源的挤兑。基本上是，来说80%-90%的病呢，这种其实都是小病小灾，或者是对对对，心理作用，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东西，就在那个所谓的 GP 那边就已经给你彻底的抹平了。当然了，这边 啊，GP 的水平实际上跟中国的医生肯定也没法比了。大多数的时候就是无论你描述什么病症，只要不是那种觉得很严重的，回去多喝热水，多休息，连药他都不愿意给你开。在这边呢，OK，我就是医药分离，那个他这个嗯，你开不开药呢，实际上跟这个医生呢他的收本身也没有入没关系。什么关系。对，而且因为很多药呢，它都是有政府的医药补贴，包括嗯，你这边是像那个做各种各样的检查，像什么做这种 B 超啊，做验血呀、嗯，做这种检查，因为它是免费的嘛，只要你是嗯，八十 billing 这个都是免费的。政府呢也是给这些医生实际上都有一个限制，就是你嗯一段时间，比如说一个季度或者一年，你能开多少？你要开多了，你，OK，就不行了。所以呢，他通嗯，常来说，这是为什么这边的医生不愿意给这些来看病的病人开检查、开药。因为你给他开多了这种医保报销的药以后，这政府就不乐意了，他下次他的拔啊，出 billing 的这种资格可能就会被受就会限制。有问题，啊，他这个就是通过这种了解，方式嗯，就是避免了国内现在就是比如说那个医药的这种勾结呀，这等等，他是是医通过这种方式。药勾结。其实国内最主要的是开检查，就是它其实现在药已经没有那么多了，就是检查是非常吓对，人的。因为医药国内也开始分离了嘛，所以就是也在开始主要是做，而且检查是国内呢，前一段时间还是就是你们医院做的检查我不认，就是你到我这儿得对重做。对，因为每个医院都现在投资了大批的嘛，都投资大批的这对种对对对对，检测设备。像对，那澳个玩意洲这边这个儿很贵的。这种医疗资源呢，就是也是很紧张，都是好多地方都是无数个诊所去共用嘛。他这个很多是，这医生自己出来以后，自己开一个专门这个检测机构，大家就是嗯，你所有的医生 GP 你都可以往我这边推哎，荐。正好你说到就检测机构，我问一下，就是你们有没有这种就是专门的体检机构或者体检医院这样的东西？没有没有，没有。我那这边基本有没有这种比如上是定期体检制度？定期体检制度是有的，因为那个什嗯，么，特别是我就不说私人那个怎么说一些比如说公司给你的福利了，像我们嗯，个人呢，就是比如说到一定岁数以后有意识的，比如说一年我要去验个血或什么的，这种呢你也嗯，是要去找你的 GP，然后呢就要嗯，请求他给你开一张比如说检验的单子，测一个什么样的单嗯子，然后呢希望呢你这正好他那个额度没用完，然后能批给你，基本是这个样，OK，子。另外呢，从这个整个国家医疗保障这个系统呢，因为确实是这个非常的昂贵嘛，每年这个国家花费很多，所以呢，这嗯，个澳洲的政府他在设计制度的时候，他就考虑到，跟中国古代那个华佗说的扁鹊他们说的那种方式是一样的，不治已病治未病，是上医是治未病，所以呢，他嗯，对于就是到了差不多45岁吧，男女这都是到了一定岁数以上。
它会政府每年的有这个统计的数字，就是说到了一定的年龄阶段以后，它有一些什么常见的多发疾病，然后呢，政府就会根据你的那个注册信息，你一旦过了那个岁数了以后，到一定期限，政府会免费的给你发信，然后呢，就是你拿着这封信，你就可以去预约这个免费的体检，专门，OK，一般是专项的体检，然后呢，就是嗯就是早发现早治疗，给政府省钱。像这边呢，就是嗯我老婆他们已经收到了，比如说乳腺癌的这个检测，到岁数了，然嗯后他们里边2年一检，3年一检，什么子宫检测2年一检，3年一检，男的就是可能是到了40几岁还是50岁之后有那直肠癌的这种检测，然后嗯2年一检，3年一检，然后呢，政府呢就是通过免费的这种体检花小钱，让你早发现早治嗯疗，给这个公立的这个系统怎么说呢，节省大量的这种资源，它是，OK，这么一个设计，好。那么所以关于这个外伤独资医院的情况呢，我稍微介绍一下。嗯，这个其实外伤独资医院在中国呢，应该据说已经就是外伤投资医院吧，已经有300多个了，但其实大部分是合资医疗机构，独资的应该很少，主要只在上海，北京有一个，然后这个不是那个和睦家还是什么中日他们家是合资的，它不是独资的。北京是有一个独资的，而且这些独资其实大量的是这个眼科医院、口腔医院其实多一些。这个真正的这种综合医院只有上海有，其他地方其实是没有的。然后来办医院的国家呢，有美国的、德国的、日本的，然后还有一些地区是台湾的和香港的，也有一些他们的机构跑到这边来去做一些这种投资医疗机构的事情。因为你要知道，在中国这个地方做医疗机构是非常挣钱的，在中国做那是体检医院都能上市，对吧？这个还不要对对对，说做正规的医院，做体检医院都能上市。中国的很多的这种所谓的原来的合资医院、独资医院，其实都是中国人自己投资的，中国人用美元基金投完了以后呢，然后跑到美国去上市，后来被美国也是审计完了有问题，然后再去退市、再私有化，然后反正也是一通折腾。然后就我觉得这个现在，主要的问题可能就是你知道吗？我觉得这个主要的问题就是中国的这个医院的经营和管理的这套制度，跟西方的这套医院的经营和管理这个制度是差异是截很大的，然不同的。对，就像是我刚才说的，这边是所有的医院这些医疗机构，它只是个平台，你上面的医是，生给进行提供服务的人，他是可以自由流动的。在中国嗯，我觉得就是你这套制度，如果搁到中国，政府允许不允许？对不对？如果这个你中国政府不允许，是还是按照有风险的，中国这套来要求就是西方的这种这个外资独嗯，资医院按照中国的这套经营管理制度去管理医院的话，那他的国家去融资或者是接受这个怎么说呢？因为投资嘛，肯定会有各种的检测，要是对你进行各种测试和这个是检验的一个标准不统一啊，他们没法弄，是是是，所以这就是我觉得这就是为什么你说大多数来的就是在为这实际上内资转外资，然后再从外资那边再用美元资金再投过来。就是回来了，对。对，因为在因为这个东西中国很它可能就是多的医疗机构是直接上市的，上市公司，然后人家嗯，是要为股东赚取利益的。它那肯定的，不像你们是，你刚才讲说你们的医院是非盈利单位，那这个事儿它是肯定不允许的。就是非盈利单位跟这个也是盈利单位之有私立的，间的最主要区别就是是不是分红。嗯。那你反正就是你这私立和公立，我觉得就是你要严格里分开。公立呢，就是呃，只是公立不要挣钱，就是提供基本的社会保障。然后呢，私立呢，这个就是你可以挣钱，然后呢，是，你就是走保险，对吧？然后严格嗯，的分开。你是是是，这样的话呢，包括这边的这个制度设计里头，嗯就是说那什么，为什么我一直在琢磨，为什么这个都说这个免费的公立的医疗你是要等，对吧？而且你还用不到是，医生。实际上，它制度设计的时候，我觉得这是故意的，它就是这样。哎，嗯，因为你是所有的这种政府主导的这种，无论你是医保、你是社保、你是养老，嗯，只要是政府主导这种东西，本质它的，你可以看到背后的这个运行的这个机制，实际上就是个庞氏骗局的机制，就是用这个未来的钱，用未来的年轻人嗯，的这个收入，这个他们现在交的这个钱来管现在这些得病的或者是现在退休的这些人。你是，如果是人口稳步增长，经济稳步向上的时候，这套机制你可以一直玩下去。但是，这就没法儿所有的这种发达成熟的经济体，包括像中国这种已经经济发展的不错的这个成熟体，你的这个人口是一直在萎缩的，你就这套机制，哎，你从政府层面上你玩不下去的。
然后呢，玩不下去的，对，现在对，所以说而且凡是政府出面收的这个钱，你都不要把它认为它就是是个什么东西，本质上都是税，你就把它理解成一嗯，个税对就好了，对不对？对所以你这个东西对，政府收上去了，再往回花的时候，嗯，他肯定要想办法，就是少花，是是是，那么能让这套系统能对玩下去。所是，以你现在在这呢，这个公益系统，对。你就是，用不到好医生。现在的这些从国外投资进来的这些国内医院呢，其实也是要参加中国的医院评级的，就是有些评到3级了，有些就是2级。然后呢，合资医院基本上是可以进入医保体系的，就是只要你是合资的，它就是有一个中国医院跟你合作的，你就可以走中国医保。然后那是因独为它比如它资医院呢，管理体制不是一致的嘛，它方便它是管理，对吧？有是，一致性，对。对，但是你不知道独资医院呢，这个如果纯其实是赖司它会不会允许？啊，不，它是这样啊，在上海有独资医院进入医保体系的，但是北京的独资医也能进入。院都没有进入医保体系。对，都是走的这个就是商业保险，就是它有商业保险公司是跟他们一起合作的。嗯，然后呢，它的诊疗费用也确实比国内贵。那肯定的，必对于然的嘛。国内对，对于国内的医生的吸引力呢，也确实要比现在的公立医院要高很多，因为呢，他给的钱多。另外一个呢，就是他的压力要小一些，因为他不需要什么各种评比啊，各种这个什么写论文啊，什么这些事儿没有，就是你把你自己该干的活干完就完事儿了，对吧？这个我不知道，像你们澳洲的医生是不是也要有这种，比如要写论文啊，要有什么这种压力，或者他的升级啊，他怎么来处理这个问题？它实际上就是个资格，就是医生的这些资格考试。比如说你刚那他从医学院分级吗？毕业以后，也要啊，因为你在医学院毕业了以后，比如说你在这边，一般他们毕业了以后都是来公立医院实习嘛，有很多这种年轻嗯实习的医生，到一定的年份了以后，他要参加一个这个医师的资格这个考试，可能有笔试有面试，考下来嗯以后呢，就是你可以拿到这个医师这个资格，就 GP 的这个资格，呃，嗯然后呢，你就可以行医了嘛，你可以在医院里继续干，你也可以出去自己加嗯入一个诊所当 GP，对吧？但是呢，GP 呢，虽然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收入已经非常非常高了，但是嗯这边只有你变成以后你要变成专科医生，你变成专科的专家，你才可能那个收入更高，那百万年薪都，OK，是都不行。但是那样呢，就是你还要再工作几年，然后你要再去考一个专科的这个医师的这个考试。然后呢，这嗯个呢就是这个就比较就是说他这边呢就是说你只要过这个资格，你就是这个医生了。然后呢，后续你不需要嗯你比如说每年要交多少论文啊，什么 SCI 啊，也索引啊，乱七八糟的那些东西，就是你在日常实践中积累你自己积累经验，慢慢积累你的人脉等等等等，你名声自然而嗯然就出去了。他们这边都不看这个，就是你只要通过这个考试，你只要满足这个下限，你就嗯可以了。一个一个下，，OK，反正台阶往上走吧。是，然后呢，这边就会鼓励你自己去，你可以在这边你很灵活嘛，因为在国内之所以有这么多限制，就是因为嗯你这个医师，你这个服务人员被锁死在一个平台上了，锁死在这一个医院里头了吧？你的医院里要求你必须有 SCI 的论文，你就必须要那什么嘛，在这里头你要这个是是是，开着趟的，对吧？你就一个主任的位置，谁要去抢？对吧？你要想抢，你就要比别人要去抢点什么东西嘛，就要有一是定考核是啊，的这个指标，对不对？对不对？对，这个指标怎么弄？因为医疗水平大家都在不停卷，国内的这个大家也都有很多实践机会，然后就是是是，其他的一些因素，比如说什么外语，甚至什么国际会议啊，对对对乱七八糟的各种各样的指标对对，都会加进来。在澳洲这边，是，他们你只要满足一个下限就可以了，因为在这边你这个医哦，院里头，比如说你主任，我当不了，我争不上主任，我可以去其他医院去，因为我人是可以自由流动的，其他医院那个医院说不能可以给我主任，或者说那是，个医院也不给我主任，我自己花点钱，我自己成立一个诊所，我在里头我自己当 owner 不更嗯，好？对吧？然后我从对，这一公立医院里拿一点这个业务来做，然是，后人直接分过来，钱也不少，绝对不少挣，他们给的是非常。嗯，因为你雇佣是，一个 high t o w n 的话，你表面上看工资可能有限，但实际上背后政府要给这些人大量的福利和这个各啊，种津贴乱七八糟的，还不如直接对，让你分包出去。我认识的是，一个就是也是天津老乡，他呢说是在这边靠近 h 斯 r 的一个圣乔治 Hospital，这是个公立医院，里面做助嗯产士，然后做了好多年，而且是连续多少年被评为最优秀助产士嘛。天津老乡里嗯头算是做的挺好的。然后他们的医院就嗯，是就鼓动他，哎呀，你这个都已经这个水平了，你自己在外面成立一个你自己的这个诊所，然后呢，我们就可以直接就助产把医院里头士也可以很多东西，成立诊所啊，对。助产士，因为他也是专业人士，这边护士和助产士，你那地位实际上并不比医生低，
因为他们但你说你一都是专业。个专业机构里的只有助产士没有医生，或者只有护士没有医生，他咋玩啊？没有啊，他的那个助产士，他就是他的活儿很有限的，他只是他的 focus 在就是集中在他自己的业务范围之内啊。像助产哦，士，他从那个医院那边，比如说分来活儿嘛，就是一是孕妇的产前的一些那个登记啊、检哦，测呀，还有就包括产后要去巡视。一般来说，规定这边如果妇女生完孩子以后回家，那个助产士应该到家里至少2次嘛。来看你这个嗯，产后妇女的这个恢复情况，还有婴儿的情哦，这况。如样，果发现婴儿不对了，还会建议你赶快给你写信，让你赶快去到医院里去处理等等等等。等于说他那了解，个有很多这种活儿，就是是，等于把这些活儿就分配给嗯，他了，他自己要成立一是个那个自己的诊所，这不也挺是，好。嗯，对。然后所以现在呢，这边儿就是对这个境外医院对境内医生的还有一个很大的吸引力是什么呢？就是境内医生参加这种外资医院以后，可以有非常多的海外培训和进修的机会，甚至有一些人可以快速的拿到海外的一些认证，这个其实嗯，对于他们来说也是蛮有吸引力的。还这可能是在国内就镀层金嘛，是啊，但是你说有什么实质性作用？你看看澳洲这边那个印度医生在这边混日子这个案例，你就知道，你拿到这边的所谓的培训或者这边的这个一个资质，这嗯，边的所有的考试认证，我觉得是这个医疗技术水平的一个就是下限，你只有满足这个下好吧，限，然后你就是你这就你你们就是就算是达到这个资格了，对不对？表现了什他么叫不是按照这个不卷，上限去要求你。是。哎，在国内就是所以卷嘛，就是他发现卷完了以后，没我觉得准就可以卷到你们那儿去当医生去了。对，哎呦，真是这样啊！你像我认识嗯那个，就是国内过来医生，真是很牛逼到这边，实际上医嗯，疗水平、技术各方面，他肯定比这边老多那种 GP，至少比那 GP 要是，强了，不是一星半点儿。专科医生的都嗯不次，但是就是因为通过这边语言嘛，是这边的医生那个面试这个考试中最重要的，其中是好像就是面试啊，还有就是是是是，笔试，就是英语的这个水平要求是非常嗯非常高，而且不但是英语要求的水平高，他们在这边学医，西方学医，他对于拉丁文的要求也很高。还有大量啊的这种哦，药是拉丁文的，对药对病，这包括你啊，身体是是组织都是你想都是拉丁文，对它不是用英文的这个俗词儿，都是用拉丁文的专业词汇，大对对量的这个词对对对，汇，很多人他背不下来嘛，他就过不嗯了，所以在这边只能注是，册个中医师，对是注册中这个。医师来后面的事儿。现在呢，这些外资在国内的医院呢，它主要的获客方式，因为你知道，在国内医院你也要做打广告获客嘛。他们对，第一个是商业保险，就是国内，比如就算人保啊这些，只要是高端保险，都会有这种外资医院在里边挂着啊。你不会说只让你去传统的什么301啊这种医院。然后呢是靠口碑传播，另外呢就是跟国际的这种跨国企业的合作。其实我比较就是疑惑的一点，就是像澳洲的这些医院，他们竞争嘛，他们需要获客嘛？我觉得基本上来说这方面的费用是比较少的。因为啊，这澳洲本身的医疗资源就非常的紧张，医生啊，这护士这个资源是非常非常紧张的，哦，你能够排上就很不错了。嗯，OK 哎，OK，就是绝不会说有俩医院抢一个病人这种事儿是不会发生的。一般的这种病人不会发生。你说你如果这边做这种所谓的市场，是一个化嗯，营销的这个最激烈的行业，可能就是美容和这个牙医这方面，他们可能就是啊，这种就是美在不正容牙医常正规医院里头眼中感觉不是医生的这些人，他们这一方面的啊，竞争比较大，而且因为他们这基本上不都是用保险嘛，都是用私人医疗保啊险，而不是用不了这个公立医院的啊，这个医保，所以也无所嗯，谓。这边呢，如果就是他认为像这个正常的医疗服务，就医院呢、医生的这些正规的医疗服务，除了这个所谓 surgery 和这个 plastic surgery 或者是这个 dental 的这嗯些牙医的这些东西之外的这些医疗服务呢，它是一个非常高尚的，那个就是这是这种服务，专业的高尚的服务。这对于，OK，这种服务，它不主张你通过这种激烈的市场竞争的这种所谓市场营销的方式去获客，因为你这种引入这种机制的话，难保里头有各种吹嘘不实的成分，然后呢，你就是，这会引发很严重的这个后续的一些纠纷。没有，嗯，所以这边是不鼓励的。是，我也从来没看到这边有哪个医院正规的医院去嗯做广告、去拉客，或者是搞各种各，OK，样的营销活动是没有的。是。这个现在已经进入的这些外资医院呢，运营都还是不错，都是挺挣钱的。因为在那肯定中国，反正医院是个非非常多呀，常挣钱的，对对对。对，病人足够多，然后也相对来说比较有钱。
而且他锁定像外资医院锁定的客户嘛，也都是你这个中产往上的这些人，对不对？对，不依赖于国家医保的这些人，对吧？是。然后你怎么看这种外商独资医院进入中国这个事情呢？比如澳大利亚有没有可能，比如跑到这边来办点这个独资医院？我觉得澳洲这边他自己的钱还挣不过来呢，他绝对不会去，因为大家都知道，凡是到了中国的，你没有竞争的东西都要竞争一下，要有竞争的东西就得往死里竞争。对于这边的医生来说，他们大多数我觉得还是比较单纯的，这没有对吧？没有300%、500%以上的利润，那谁愿意去那边去卷呢？澳洲本身你都这个活都干不过来，他本身这边没有任何竞争，他们日子都可以过得那对吧？年薪几十万上百万都是可以实现的，他何苦呢？没有这种需求，没必要跟我们去卷这个哈，好吧？这个因为我到中国去卷，你也别来。是，我知道你是懂中医的，那你觉得为什么不让外商独资医院碰中医呢？首先，我觉得这条属于多余。一般的像如果西方的，我就说啊，是像西方的这边的这个资本或者这边的医院集团，本身你让他去办中医，他也不会办中医，他完全不同的两个这种思路，对不对？西医和中医是完全两个不同的思路，没有办法动，他肯定是不会，你让他去办，他也不会办；你给他钱办，他也不会办。他觉得这东西不是科学，他绝对不会拿这个东西去砸自己的牌子。这个东西之所以设立这个不让外资办西医，我觉得主要是防着就是港澳台。当然，也有可能你说防着那个日本或者韩国，但是我觉得韩国和日本人家也是只是相信汉方药，这主流人家还是相信西医，人家也不相信中医。OK，你就是港澳台呢，还有这个大概率的也都是，比如说是出口转内销的资本。防止像类似于莆田系的这种，或者说是怎么说呢？因为我仔细考虑一下，这次允许外资医院进来，他考虑，如果说纯粹从这个官方或者政策层面，无非就是想要就是建立一个类似西方这样的一个体系，比如说我们保有现有的这个公立的医疗体系，同时呢再建立一个新的一个医疗体系，去专门负责这个私人的医疗保险，等于是把这两块分开。对吧？你就是穷人或者时间足够的有足够时间的人，你就想依赖公立医院呢，你就在我们公立医院这边，然后他把一部分就是像中产已经有钱了，对吧？时间又紧张，然后又比较有这个财力的，就给你们弄到这个私立医疗保险或者外资医院这边去，吃一吃，满足这个需要，也就是我觉得可能就是这个初衷吧。所以呢，就像你说的，一定要如果是引进来了，那尽可能不要引进莆田系这种，对吧？因为毕竟哪怕中产阶级，对啊，他有钱，他有一定的社会影响力，你引进来的是这种垃圾的话，那这个东西达不到自己的这个政策设计的效果。是。那么我们下面的话来看一看这个三名医改吧，就是国内可能就是未来医改的一个方向。三名医改的第一条呢是实行医药分离，医院只负责用药，采购不归其管，避免医生为了拿回扣多开药，斩断医药代表的生存空间。这个呢是，我不知道像你们，比如说医生开完药以后，药是从哪儿走的？澳洲这边就是医生，也是如果你是我就说的公立系统，免费的这块地方，Bush Building 这块地方，就是他们所有的这个 GP 这家庭医生，他都有一个系统，一个医疗系统，上面就是他专门有个列表，澳洲医保保的就是有各种补贴的这种药，他有个单子，然后呢，你有需要的话，他就在这单子里给你 tick。然后开一封这个就是这边叫处方，给你开个处方，你拿这个处方，对你拿这个处方可以到任何一个有处方药销售柜台的药店去买，然后价钱应该都一样。OK， 这就是现在其实澳洲也是这么干的，都一样。他这边的这个医药代表啊，就是医药公司啊，跟这个普通的医生的联系基本上就是没有什么。是。那么下一个问题就是他们要做这个集采，就是统一的药品采购，由专项小组通过竞价方式采购日常用药、特殊用药，走绿色通道采购，既保证药品供应，又斩断药品采购利益链条，也就是集采这一块。集采呢，怎么说？其实在国内也有很多反对声音，因为他把很多的这种原研药都给排掉了，而且呢，集采这里头实际上加了很多中药进来。
所以大家也都很痛苦。这是因为集采它的资金来源，对不对？它资金来源主要来源于医保，政府是背书的政府的钱嘛。对吧？大家也知道这几年口罩所谓的这个对吧？医保已经花的都见底儿了，它只能是用这个排除原原药，因为原原药我觉得这个一是水分，它是卖的贵，但是呢水分实际上是有限的，跟国内的是药厂的那个生产的药的那个成本和收益的这个水之间的这个水分，相比来说它是有限的，而且因为跟这个外国大药厂打交道嘛，很多猫腻儿，对吧？搞不定。搞不定。哎，像澳洲你们也是集采吗？也是，它也也是集是采。那个有专门的这个怎么说呢？有专门这个机构，对你那个政审核府。这你反正基本上来说，你通过澳洲药检局的这个检验了，这边药检局认为它首先毒性上没有这个的毒性，然后呢有效性能达到多少程度，你符合了它这边的专业标准了，你就可以进。然后呢，你包括中国的中药，你到这边来，让这个澳洲的这个药检局去做检测，做那个什么试验什么的，只要你通过了，你也可以卖。他也让你进。OK， 那像这但是种，比如说你们政府可能医不补贴。保的这个，是不是有一个专门的名单就是那个 GP 就有专门的名单。 ？OK，对，那个都是在那个名单上去选。如果你是依赖于政府的这个免费医疗系统啊，他只能在那个单子上去选，其他的药你也可能你要去找，一样跟国内一样。比如说你得了癌症了，想用一个最新的什么靶向药啊，最新的一些什么最新的那些药呢，你这肯定这个国有的这个医保系统它就很困难嘛。你要在一个医院里头找专门的医生、这专家去给你推荐，甚至要找到这个相关的，比如说美国某个制药公司在这边的医药代表，他们会成立一个就是合作项目资助你。就是你其实相当于你对这个你给他试药，然后呢，正好他有个新药，他要在澳洲市场推出的话，他也要在澳洲这个医药管理局要做这个临床几期的实验嘛，对吧？你只有通过这个实验，然后你才能够那个什么，就是你可以自愿加入这个系统，可能就不要你钱，或者很低的价格。哦，这样的一个情况是。那么这个像你们比如说去选用这些医保药的时候，是不是也是说同样的品质或者同样的功能的时候，你们会选一便宜的？这个倒没有，这个好像倒没有。你只要加入那个能进来了，那就都是他的，都可以用。OK， 了解。因为你要知道，澳洲本身它也没有特别著名的制药公司，其实它这边大量使用的药，那也都是美国几大制药公司、欧洲大制药公司，什么阿斯利尼卡啊什么的那个那叫什么？哎呦，反正就是也只要是那几家，对不对？它本身它也没有特别大的制药公司。中国每年那个集采现在就跟打仗一样，就是说啊，我们又跟谁谁谁谈价格了，然后最后把它打下来了，然后最后没把它打下来，然后那个到底谁服了，谁赢了谁输了，每天跟那个打仗一样。你们那儿有没有这故事？从来没听说过，因为这个东西你给人家去拼命的压价，毕竟这些大的医药公司成功造出这个药来，它过程中投入的各种研发成本呢，确实是挺高的。这个东西你在这边，你要是必须要给人一个合理的价格，本身你也是公立的医疗系统，它也不是就是完全以成本为导向。你们在选这个名单的时候是不跟人谈价格的吗？肯定最终也是要谈价格，怎么可能不谈价格？对不对？不谈价格呢，这个东西的采购不都是耍流氓吗？对不对？价格肯定是要谈的，但是不会说以这种高低价作为你这个唯一的一个驱动，对吧？你是以或者唯一的一个导向，它也要考虑到各方面的这个，比如说你有效性啊、毒性啊，包括你这个市场上检验这个对吧？做了几期的这个等等，它各方的标准这方面非常非常专业，它肯定是要有相当的要求，绝不单纯只考虑价格问题。对，那么下一个问题是这样，就是医生的薪资，说三名医改以后呢，是医生实行年薪制啊，考核医生不再以开药多少为依据，而是根据接待的病人数量、技术水平、患者的评价等级划指标，确定年薪，激励医生提升医疗和这个服务质量。你们的医生的薪水是咋算的？实际上，这个说法，刚才的这个所谓三民医改这个说法，就是还是按照
经营企业的那套思路嘛，是你去是，去考核医生嘛。在我所处的这个，实际上它是个社会福利体系的一部分。在里边所有正式的这个有编制的这些医生和护士，都是公务员啊，他们有专门的这个公务员的，他们这个技术官员的这个工资体系。每一个水啊，平年限标准，每年涨多少？根据 CPI 涨，然后呢，除了这个 CPI 之外，还有一个就是它的那个工龄，有一个涨幅。它的这个只要你是在政府这个系统里头，你就是严格的按照这套的东西走。在嗯这边，比如说你是几级的公务员，那你的工资只要一听说你几级，就大概这个工资都不会有太大的差距。嗯，了解，它这个你们这个基不本上比你这是一个按个工作。级别走的，对，他这个只要你是在公立系统，你只要是进入了公务员的这个系统，都是按照是标准的公务员工资，他不以那个你的干了多少活看了多少病，那是，什么，所以这边也是为什么人手紧张呢？就是经常的医生护士他们自己也请假、泡病假或者什么，总之，他无所谓，他也不鼓励他们说努力提高一下自己，你这就是你如果想提高自己，你必须得是自己内驱，你自己想，哎，我就想多 OK，挣钱，对吧？像我以前认识的刚来的一些华人护士嘛，就喜欢那个要做晚班，要做周末嗯班，对不对？因为晚班、周末班，只要是晚班好像是1倍、1.5倍，那时候1.5倍还是2倍，周末班是3倍，公共啊，假日3倍，所以他们自己就是因为这套公立医疗系统，它是必须要全天24小时、7天24小时，必须得是无缝的，必须有人都在那儿盯着，因为否则的话，病人可能出生命危险了。所以他们有嗯，特别严格那种排班的系统。是就是很麻烦的。他们这个要想请个假，但是澳洲这边你每个人请假，特别是请的嗯那个带薪的年假什么的，这边是你有受法律保护的权利。所以实际上不他们整能不批个的这套系统，雇人的这套系统是非常非常的成本非常高昂。因为经常的，OK，话，就是一个人就请假了，一个就是正式工，有人头的这个正式工，或者这个请假了，那么这又不能少人，怎么办？你去哪儿嗯又找一个临时工要顶上，你要给这个临时工多少钱？经常政府医院就要从外面的，就是那种，怎么说，相当于就是第三方吧，第三方机，OK，构。因为很多这边的护士，他还会去在第三方机构，医生护士在第三方机构也要注册一下。然后呢，就是哪儿有这种临时的工，就会稀把他们缺了啊，给你找一对个，来顶缺，给的就非常嗯，非常高。然后他们就是哦，我认识的一些有经验的一些护士，他们也是就做到最后就不愿意在固定的某一家医院，或者不愿意在公立医院里头去拿那个政府公务员的工资了，就在注册个第三方，或者是我嗯自己开一个诊所什么的。然后呢，我就每次就是去顶这个缺，顶这个啊，几级的这个缺，一下就可以拿平时的普通的1倍啊，这几倍啊，反正就这个样子，很挣钱。了解了解，你要是哎，这个国内，我还没想到，你们还有这种叫医疗系统的劳务派遣机制，对。在国但是内这个你们国内属于典型的这个压榨，国内这种第三方一般都是属于压是压榨，榨机构，它就是压榨，帮助这种对啊，大平台。在澳洲这边你如果是这种专业人士的这种第三方机构，那还是蛮牛逼的，看不出压是吧？榨来。我觉得他们反过来反向压榨政府。OK，对，因为在国内这种劳务派遣机制，第一个是压榨，另外一个就是让这种真正用人的单位可以逃脱这种劳动法的这种约束，就是我随时可以把你干掉。澳洲不 OK，可能，那么哪怕你是是第三方，你的这个包括每年的年假权，然后呢，你的这个工资，你的这个交这个个人的私人的养老金 super，这些东 OK 西都是不能少的，都是不能少的。OK，那么下一个问题其实是大家讨论比较大的一个问题，叫按病种收费。什么呢？就是对于治疗某种疾病设置最高限价，超出的部分报销由医院支出或者是医生支出。若能节省费用，省出的部分归医院收入，自行支配，促使医院避免过度检查和医疗。因为前面有过一些案例，就是病人上手术台了，然后呢，你现在就需要用一个什么东西，用了以后就超，最后那个医生站在手术台上就想说，我到底要不要从我工资里出这个东西？然后呢，对于医生来说，就完全良心拷问这个事儿。那么这种事情，你觉得合理吗？
我觉得这纯粹是狗臭屁啊！这你说的那个东西，你最后提到那点非常非常重要，因为医疗这个服务它不是简单嗯，的商业的这种，比如说一买一卖，对吧？你一嗯，手交钱一手交货的这种，是，这种普通的买卖，它这种医疗服务它涉及到人伦的底线呢、道德呀更高，是，它涉及是人类更高层次。这就是为什么这边嗯，医生、护士医疗人员他的社会地位也高，然后可以拿到比普通人还高的工资，然后绝大多嗯，数人还没有什么意见。因为这个东西他首先考虑的是真的就是道德，就是嗯，就是这个，就是说我要拯救生命。嗯，为了拯救生命，你什么考虑成本不成本的这个东西，不是应该在医生、护士，特别是在手术台上，那刀已经把肚子拉开的时候，你要考虑这种问嗯，题吗？这是绝对不能允许的事情，这是道德败嗯，坏的表现，对不对？而且这好吧，边那个别说你那个是在推上手术台以后去考虑要不要用这个东西，这怎么控制成本，是我自己掏还是别人掏？不要说这个问题了。这边那个很多来旅游或者是那个就是没有身份的人，到了有病到了医院，一下进去做手术了，然后最后呢手术好了以后，这就走了，这钱找谁要去？嗯，那每年大量的这种死伤，澳洲医院这边，你那个就说你没有人没有一个人有资格，包括医院的保安是没有权利去拦着你不让病人出院的，因嗯为你这属于是限制人身自由，人家可以告诉你的，对不对？所以，OK，每年大量的这个澳洲的公立医疗系统里头大量的这种坏账，就是你治完病了，我就是我付不起，我就走了。然后还有嗯，就是包括我以前也是负责催账嘛，大量的那种澳洲的本地的人就看完病以后，他比如说他要租一些那个医院的设备，回家去用，比如说什么轮椅嗯，啊、拐杖啊，嗯，然后包括洗嗯，澡用的专门的那个凳子之类的东西，租完了以后，然后我就负责催嘛，租金反正就是按照一个季度30块钱那个样子，就催，哎，基本上催不到，大量的人就是等于嗯，把这东西拿走了，他这租金也不给，然后呢，甚至就是连东西他都不给你还回来，就要表现好的呢，嗯还知道把东西还回来，但是那个租金我不付，还有很多人连东西都不还回来，然后就，OK，这样的，然后每年我都要就注销很多这样坏账，每年注销很多这样嗯。坏账，然后这但是你这就是我们也需要控制这个医疗费用啊，就是你们比如说不能按病种收费设置上限的话，你们怎么来控制这种，诊疗的费用上限呢？这就是我刚才说的它的制度设计的问题嘛。你如果你想依赖于公立系统，首先你这不能是疾病，你得慢慢等，对不对？你嗯，也不能选好的医生。嗯，然后呢，就像你说的，到了等你排到了，对吧？那大多数如果像你说那种病，你说那非常高的，非常这个，你可能你等不到那一天，然后你就给他就挂了，嗯，够挂了，或者是你等到那一嗯天了，然后你病又好了，自己就自愈了，对不对？他这个，OK，设计的时候就是这样。如果你是不想等，或我有足够的钱，我不想等，我想要享受嗯，更高的这种所谓有无上限的这种医疗，你就去私立的嘛。你自己买了私嗯，人医疗保险，去私立的好了嘛。那边你可以，你不用等，而且享受最高等级的这个医疗服务。你想用什么样的医疗设备，想用什么的药，你可以从那边去用，对。这都是没有问题的嘛。对吧？但是你像刚才你也讲到说，你们也会给这种就是比如说家庭医生，给他一定的限额，就是说你啊，这个比如说开体检呀，开哪种药啊，你是多长时间是有限制的，而不是说无限的允许他们开的。这个东西呢，不怎么说呢？对它的限制就是说，如果你看，就是他如果比如说某一个检测或者说是某种药开的太多了，可能就会取消他的这个免费的资格。一旦你这个家嗯，庭医生没有了这个 bulk billing 这个资格了，那去看你的人不就少了吗？嗯，这也是一种限制嗯，嘛，就是说你让对，你们也通过这样的方式来限制。让公立系统掏了太多的钱了以后，我就减少你的客户嘛，然后去看你啊，的那些人，不就只能是掏私人医疗保险了吗？或者自己掏钱了嗯，嘛，对不对？嗯，了解了解。他就通过这那么就是按种设计嘛，对，就是按病种呃，收费这件事儿，你觉得是一个很扯的事儿？对，我觉得很嗯，扯。那他这个东西就是说，如果你这边按照这边的系统来说，你选择了公立是系统，你就没有选择，你什么按，OK，病种收费，你就是对，他怎么给你治就怎么治，你就反正他只要听着哈给你治了，无论用了什么东西，那都是他负责，对不对？，OK，了呃，解，如果你不依赖公是，立系统，你可以选择你任何你想选择的，但是你自己是掏钱，你自己是是，负责就行了。对。
然后再下一项是这样，叫改革项目收费，药品必须按照进价来卖，不允许有利润，不允许挣钱。然后要提高诊疗费，因为国内现在诊疗费低嘛，让医生通过提供优质的医疗服务获取成就感，且多开药不仅没有好处，还会接受调查。那么这一点的话，像你们比如说诊疗费到底是一个什么样，或者医药费、诊疗费、检查费，它是一个什么样的分配方式？哎呀，我觉得这个完全这套国内的这套说法完全是按照经营企业了。这边，是，公立的医院它不是个企业呀，它不能按照这个嗯走啊。就像我说的，所有的医生他本身他就是政府公务员体系的里头一部分，你怎么看？你，OK 看多少对吧？看的质量怎么样？反正不管怎么样，你就是那个级别的工资，对不对？然后呢，OK，这个普通的 GP 的话，你去看，反正你看的好。你报个 billing，他也会限制你，因为那个嗯我们这边经常有很多医生，水平是不错的，GP 水平不错，然后他又有那 bulk billing 的话，bulk billing 的话，就是很多的华人的老头老太太们都喜欢去看他，然后病人很多，最后就是导致他不得不削减自己看病的这个时间。原来比如说一周他可以做5天的堂，现在就是因为看的嗯人太多了，他只开2天或者3天。因为如果他开的时间太长的话，政府就会取消他那个资嗯，格，他就通了解，过这个方面限制，他不主张这个医生为了获取这个经济利益拼命的去看病，呃，没有这种是刺激的这种措施，你可以提啊，高就自己的这个比如医疗水平，对吧？提高自己的是，技术，争取这个嗯，提高收入，但是他不主张你通过拼命的吸引客人，拼命是，去看病去获得这就是种更你们没有高的收入。诊疗费这种东西吗？诊疗费，你公立医院你基本上来说，只要你进了医院，那差不多都是免费的嘛，对吧？你这嗯，个首先你就没有诊疗费，对吧？你私立的，我刚才私立呢？也说了，如果你是加入去看那个有那 b u s billing 的医生呢，那是没有诊疗费的。但是呢，就是说他会记录在政府的记录在案。账单里，他每看一个这样的病人的话呢，政府要给这个医生75块钱，我印象中是。几年前的数据了，现在的具体多少不太清楚，但是差不嗯多75块钱。你想想吧，基本上来说，像这种这个 GP 的话，看一个病人一般不会超过15分钟，通常在5分钟嗯到10分钟之间，就是五到嗯。10分钟才可以挣到75澳币。这换成人民我币多少？原来还以为你们的医生会更有耐心一些呢，看来也没什么耐心。因为实际上70%-80%以上的都是那种，比如说头痛脑热、小病小灾，啊，或者说是已经他有，因为他长期看这个家庭医生嘛，他有一个长期的一个医疗记录，这人具体有什么啊，这个基础疾病，有什么这症状，实际上这医生一看你以前的记录，他就很清楚了。基本上就今天你一看我哪有不舒服了，他说啊，结合你以前的这个病例，就是大概也就清楚你该怎么治了。是，甚至有时候你这个病人来了以后，你不说话，啪啪啪，处方都给你开好了。啊，这样的，这都有可能的，原来是对不对？这个，哎那比呀，如我就是看私立医院，他那个有诊疗费吗？私立医院那肯定的，那必然的是，不但看私立医院，就是一旦把你 GP 把你转接到某一个，比如说专家号、专家的那个专科医生那边去的，去做进一步诊疗的时候，那也是公立医院已经脱离了这个公费医疗的范畴了以后，你都要自己掏钱的。他们很嗯，多就是你从这个普通的这个 GP，因为某些疾病吧，比如说什么就是给转到专家医疗那边去了以后，看一次专家号，你不但要排队，还要一次要交好几百块钱呢，挺贵的。嗯，还是挺贵的，嗯好吧。那我觉得关于这个三名医改的事情呢，国内现在正在逐步的照着这套方式在推，但是呢，推的效果反正也挺困难的，也挺困难，而且现在是在不断的抓医院的院长，就是抓那院长，抓一个出来以后，家里都是亿的现金搁在那儿搁着。因为首先这个医疗这个东西，它本身它不是个买卖，不是个生意。但是中是，国呢，多少年以后，改革开放从90年开始就开始把医院这个当成一个生意对，做，对吧？一个不是生意的东西，你当成生意做，那肯定是一本万利啊。这挣是，钱那就海了去了，是是医生是，因为医院能你这人是弄出几个亿来，命啊，对不对？对吧？这边对啊。命挂这儿，你说找你要多少钱，你敢不给？就是啊，所以说嘛，它不是个生意的东西，但是按照生意做，那当然是利润超额的。现在呢，是，就是还是这套的系统，就它设计的感觉还是要把它当成一个生意做。那如果你还把嗯，它当成生意做，那能有什么好呢？是嗯，是是。
所以国内呢，就是这些年，第一个是把教育当生意做了，第二个是把医疗当生意做了，效果呢好像都不是特别好。这都不是能当生意做的东西啊。因为你像是，我就说简单举个澳洲的，就是澳洲这个社会的例子吧。每年我嗯们去报完税以后，我们可能都会收到一封信，无论是电子的还是纸质的。然后你嗯把你今年的报税的这个结果告诉你会退你多少税。另外的那个信的背面就会说你每年就全国交的这些税都用到哪些方面了。澳洲嗯这个整个每年税收的最大一块，差不多好像33%还是36%左右是嗯用在医疗系统的。嗯这个医疗系统因为是用的税嘛，绝大多嗯数是公立医疗系统的。你想想，国嗯家收入30%几啊，都是用到医疗系统。第二个就是嗯差不多也是30%左右用到教育系统，公立的教育系嗯统。然后好像是18%，好像18%吧，20%左右，是用在这个社会福利其他的这个系统，支援这嗯个社会的这种弱势群体。也就是说60%、30%、20%，这就已经80%的国家收入就用在这些方面。嗯然后呢，那个基本上国防这种在2%到5%之间。真正嗯用在政府公务员这个公务体系上的这个花费，差不多2%吧，也就是1.8、嗯，2。那你好吧。你想想，哎，这个东西，你们没有一项是专门用来这个，比如说刺激经济发展啊，鼓励这个制造业啊，什么这种东西没有？这个东西很犯忌讳。因为这个东西，我知道，他觉得这个经济运行要靠这个无形的手，不能靠有形的手。他这边还是相信无形的手，他觉得这个东西你放任不管，let it go，它自然而然，它自己嗯，内部有个平衡，自然它好吧，会发展，有自己的一个周期嘛，对吧？对，10年左右自己有一个周期，那能嗯，够自我抑制的这东西，不需要你用人为的有形的手去推它一下子，或者是。是拉它一下子。因为你经常中国大概是把20%-30%的政府收入用于各地方进行这种经济发展，什么增长 GDP、刺激经济、刺激出口，所以大家都去制裁咱们说这个补贴嘛，政府补贴确实是补了，而且补的很多。对啊，而且这个东西只要有人参与了，只要人嗯，人一参与，这东西就是给开了很多是，口子和机会嘛。他就是是，通过不让政府把手伸到这里面去，你就啊，保证政府的清廉。因为这是，边也是人，他也你只要给了他这个机会了，你难保他就算他不贪污，对吧？他还有浪费呢。你对，把这个彻底的卡掉，不让他把手伸到这个这么肥的这块领域里，对嗯，吧？不让耗子沾到油缸，是是是是，这才能彻底对，的杜绝。通过这样的方式来工作的，嗯。好，我觉得今天呢，我们也聊了1个多小时了，然后，也把这个外资医院进入国内的一些情况，以及澳洲的医疗体系，还有三名医改的一些情况，也进行了一些沟通吧。所以下面的话，可能就是，外商独资医院进入国内可能会带来的一些乱象吧。这个我可能说两句。第一个呢，嗯，就是莆田系医院，就是福建那边的莆田系医院，可能出口转内销又跑回来了。这个事有可能，儿呢是有可能。很正常的。然后另外一个呢，就是可能大量的资本运作，就是以中国的医疗体系为包装的这种公司会四处跑去上市，然后圈钱。再去圈钱，对，这个有可能会去干的。但是你想，这在大陆 A 股和这个港股上还能圈到钱呢。你去美国的话，我觉得美国不会让你去圈钱的。美国应该够呛，但是他现在可以到新加坡呀，到这种地方去上市啊。那是有可能，那是有可能。对啊，新加坡可能还能圈到一笔。对，港股应该也还是能圈到一些钱，大陆现在有点难了。我觉得要圈人家也是，比如说圈香港本地的，他们还相当比较相信自己的那一套医疗系统。你这是，套系统你在大陆是运转不起来的嘛？你可以看出对，来，中国这些所谓的医改，其实还是按照做生意的思路来搞医疗，对对。两码事儿。这个东西，台湾我印象里是有非常成功的这种医疗系统的，而且他们好像也挣钱。台湾健保不是说世界上最好的吗？花很低是，的钱，你就可以享受高福利。但是我觉得是可能对于他那边是不是台湾那边医生啊、护士啊这方面专业人士的比例，人口比中的比例比较高啊，然后他那个资源比较丰富一点。嗯，这块回头我们看看找一个台湾大夫来聊一聊，而且他们的好像我中医占的比例也挺多的。对啊，对啊，各方面自然疗法什么的，像澳洲这边是，就是人手实在是太紧了，这种发达国家的人力资源的这个成本太高。
所以你哎，的这东西，我问你个问题啊，你比如说嗯，像韩国这次出的事情，就是政府说我要增加这个医学院的这个招生，然后医生就跑去罢工，说我们不允许增加，因为像你也讲了说你们这个医生其实是相对来说比较少的。如果澳洲政府说，哎，我们增加医学院的招生吧，那么澳洲的医生会不会出来罢工呢？你说增加医学院招生，那这个东西，就涉及到高考了，对不对？你高考的时候，你这个医学院招，虽然你是扩招了，但是你分数啊、嗯要求啊，你会不会降低？而且，嗯因为澳洲它这个社会总体上它是一个成熟的、平均的一个社会，嗯虽然大家都知道医生的这个社会地位啊、声望还有收入都非常非常高，但是我纵观接触的这些澳洲人，并不是所有人都把这个社会声望啊、权力啊、钱呐、作为自己的最高的一个驱动，人嗯，生的一个驱动力。他很多人他就是他不想去挣个钱，不想去要那个权。所以你哪怕扩招了，或者说，你只要不降低那个高考的分数线，或者说，对吧？或者哪怕你降低高考分数线，也没有那么多本地的人去考。当然了，也不排除比如说澳洲开放更多的印度人进来啊什么的，印度人、对对对，华人、东南亚人，他们会热心于去当医生和护士。但是这边实际上他们学医也都是非常苦的，在任何一个地方，你正常的去学医都是非常非常苦的。经常是，那些学医生的小孩儿就抱怨嘛，很多人实际上哪怕你但是分儿也够了，然后扩招也进去了，但是他学不下来。毕不了业哈。对呀，我就认识他们有的，比如说学了2年的医，都已经学了2年了，就实在是熬不下去了，然后就转一个学个药啊，或者是学其他的一个什么就相关的一但是你些课程，就这么想，这个你对于韩国这帮医生来说，到现在好像罢工这事儿闹完了吗？好像也没闹完。但是你像肯定会澳洲现在有谈判和缺医生、妥协了。缺护士啊，我觉得他们之间你现在你肯定有妥协，而且医是是是，生肯定有协会啊，他们这个东西就是社会组织的这种对于社会治理参与和这个是是是，协调谈判的能对，力，人家是有的嘛。他们社会内部就是等于有一个互相谈判妥协的一个机制。是，那你在中国肯定没有医师协会去干这个，对吧？这个不可能有。哎，你们有这种医生的工会吗？医生，我所了解的我是不知道，应该到原理上来说，他们是应该有这个协会的。但嗯是像我们这只有公务员的这个什么什么的，而且这边好像不提倡这种专业人士加入工会。，OK 他们觉得 OK，这边他们觉得工会都是那种就是比较底层的这个蓝领基础的他干这事儿，工作者，他们比较弱势，需要有这个组织来帮助争取权益。他们认为这种就是你到一定程度，你是个专业人士，比如说会计师，然后医师、什么律师，你们是不应该有工会的，因为你们本身你们是嗯有专业协会，你嗯，你们专业协会对你们进行治理，然后代表你们跟政府进行博弈，你们自己不用组织工会的这个。所以这边我相信医师他们是有医师协会的，但是说个嗯有医生、护士好像是有工会的，医嗯，生有没有工会，应该我不是很清楚。了解。但是就刚才这个问题我还没有搞明白嘛，就是说你现在缺医生、缺护士，但是嗯，如果比如说澳洲政府想了一些办法，让医生和护士的数量增加了，那么现有的医生和护士到底会不会闹事儿呢？我觉得应该不会闹事儿。你只要是我用我的话说，就是说，澳洲绝大多数的还是在公立医疗系统里工作，好多的那些嗯医生护士，凡是你说可能闹事儿的这些人，其实绝大多数都是在政府的这个医疗系统里头，他是有编制的，对吧？嗯所以说你只要不影响我的工资，不会增加我工作的小时数，我们就不会闹事儿。澳洲这边医生、护士、护士、护工什么的闹事儿的这种情况，大多数是因为好像是不让他们休假了。那个就啊，是操备的期间，然后因为需要那什么，需要轮啊岗啊、轮休什么的，他们好多人就是相啊当于怎么说，放弃了休假，加了班了。然后呢，啊，确实那个相应补偿他们不满意，然后当年的工资涨幅也不满意，这他才会他闹事儿。们就闹事儿啊，哎，如果要是不，好像从来没听说过，因为政府增加工作人员，他会闹事儿的。那心里他肯定还挺高兴，反正我工资不会少，对不对？你增加人员，我可以方便我更多请假了，可以啊，更灵活的去那什么，你自己来嘛，真是高兴还不来嗯，不及呢，对不对？你只有说是是这个是，闹事儿是影响他们的这个经济利益，这工资每年的年工资涨幅没达到预期，然后休假的数量没有达到预期，这可会闹事儿。嗯。
了解了解。那看来韩国这个事儿是挺奇葩的啊，对于这种增加吧，相对我觉得韩国的医疗系统可能是不是也类似于做生意的这种？那就不了解了，对于他们的医疗系统不是那么了解，这个很神奇。好啊，这个我觉得我们今天也聊了1个半小时，还是非常有趣的一次沟通吧。然后呢，因为咱们俩聊的实在太多了，然后这个评论的话，我们今天就不再念了，因为也确实有一些人还给我们留了一些评论，对吧？然后等下一次这个专门再读有一些跟老范读评，医疗啊什么相关的话题，我们可以再聊。对对对，老范读对对对，评的时候可以回答问题。是是是是，好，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感谢 Alex 的参加，再见。大家再见，谢谢观看，嗯。拜拜。